日本政府不安分，中俄再次联手，两大动作，日本海依然变成后花园，岸田文雄将面临大麻烦。大家好，我是肖云华。据媒体报道，近日两架中国的轰六战略轰炸机从东海进入日本海，与两架俄罗斯的图95轰炸机会合。事后，根据国防部消息，中俄两军在进行第6次联合空中战略巡航。很显然，这是中俄两军战略合作高度深化的体现。相信中俄两军这次行动一路既往，不针对任何第三方国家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这次岸田文雄确实将面临大的麻烦，因为中国不会对日本出手，但俄罗斯可未必。大家知道，近几年日本政府背地里一直不老实，渴望摆脱战后秩序的束缚，成为一个所谓的正常国家。日本政府为了达到这一目的，不惜甘愿充当美国的棋子，挑衅俄罗斯和中国。既然如此，俄罗斯政府自然不会容忍。于是普京一声令下，迅速展开反击，并且在不久前使出了一个大的动作。根据俄罗斯太平洋舰队新闻处的消息，超过60艘军舰以及11000名士兵已经到了日本海，以及沃赫刺克海上举行大规模演习。在俄乌冲突打得正激烈的节骨眼上，俄罗斯不去增援西部战场，反而在东边增兵示威。从这件事情来看，足以证明普京政府想要敲打日本的决心。外加这次4架中俄轰炸机联手在日本海上进行战略巡航，更加证明了俄罗斯的态度，那就是必须让日本政府吸取教训，明白挑衅俄罗斯没有好下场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是什么原因导致普京下定决心敲打日本呢？其实说来说去，还是日本政府直接作死。前段时间有媒体报道，拜登政府计划从日本采购TNT炸药，然后用这些炸药制造炮弹援助给乌克兰。所以日本政府等于打破防卫的原则，直接参与到俄乌冲突当中，这是普京绝对不能容忍的。所以不管是为了警告日本政府，还是为了让其撤销这个决定，普京都有必要敲打一番。不出意外，接下来俄罗斯会使出一连串的招数，比如说继续保持军事威慑，以军事行动威压日本。除此之外，宣布将日本政府踢出萨哈林2号油气管道，断掉对日本的天然气供给，甚至拉上中国直接开发南千岛群岛，让日本彻底失去北方四岛。所以日本政府的麻烦才刚刚开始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咱们下次见。